重头戏来了，唐三终于在星斗森林碰上武魂殿了，两大封号斗罗坐镇。唐三想众目睽睽之下救走小五，游戏难度已经变成困难模式了。菊斗罗、月关和鬼斗罗都在，弹幕里有小伙伴评论：菊斗罗别装了，你就是失散多年的东方不败。串戏了。大风给大家详细讲一讲，这位武魂殿长老月关，他的武魂是中性仙品药草奇荣通天菊，可练就金刚不坏之身，所以这么多年菊斗罗一点没老，跟自身武魂也有联系了。月关的魂力等级是94级至95级之间，目前已知的魂技有2个，其中一个是武魂真身，还有一个就是菊花残、满地伤、花落人断肠，这应该是斗罗大陆里既长又文艺的一个魂技了。月关和鬼魅呢是教皇比比东的左膀右臂，月关在武魂殿地位极高，唐三刚进入武魂殿势力范围内，鬼魅和月关就开始了鬼话连篇模式。他们两个是多年的伙伴，还拥有一个武魂融合技2级静止领域，是一个双属性领域，可以同时静止对手的技能和行动，这也是2人的杀手锏。后来鬼魅被杀之后，月关在武魂殿的地位也一落千丈。月关的实力在斗罗大陆几位封号斗罗中还是算中上等的，毒斗罗独孤博就不是月关的对手，如果不是依仗巧妙用毒，在菊斗罗手中是很难全身而退的。月关呢一开始就选择了武魂殿，当然就和主角唐三站在了对立面，所以他的下场可想而知。有小伙伴喜欢菊斗罗吗？大家在评论区排好队形吧，关注大风说，收获一大波儿。